受到越南暖风台外围环流影响，彰化市暗漳开始吹起一阵搁一阵的强风，也陆续传出路边的树仔被风吹倒消息，就连看板甲路标也拢互风吹甲倒去，唔但造成民众受伤，也严重影响到交通。强风甲路树仔吹倒去，唔但底排奥多摆，搁造成民众受伤送病院。这个所在是彰化空庙边仔人行道，边仔就是县府的新田发展处办公室。意外一发生，县府人员马上做出必要的处理，找来伫在场上巡视检查路树仔。已经这边已经腐烂了。那我们现在也安排植栽厂商来做行道树的清理。那另外我们也会一并的检查周边是不是还有可能会造成危险的行道树，我们一并处理。唔那彰化市区内底有树仔倒去，不过山顶的宝山路嘛有一丛大青仔，伫咧今日的透早去互强风吹倒去，嘛因为这丛树仔真大丛，规条宝山路完全袂通，真侪车辆来到这拢爱翻头，现场嘛民众开始倒苦，希望政府单位爱事先巡查。赶紧甲叫顺爱注意，这袂使你爱低调啊，无你若倒落来，这足危险的呢。虽然越南暖风台袂直接侵袭台湾，不过这两天已经吹倒真侪路树仔甲看板，嘛造成真侪人受伤。呼吁乡亲出门在外，千万爱细腻。大江新闻张向彰化采访报道。